是我们所熟知的一个人的土地。我们上次不是有看过一个影片叫做《爱因斯坦与爱丁顿》，对不对？那个人是爱丁顿的土地，叫做钱卓。钱卓。有些翻译叫什么钱德拉，所以都可以了哈。Chandra， 我们曾经有一个望远镜发射上去，叫 Chandra， 那个 X 光的望远镜，就是用它来做命名。这个 Chandra 它是那个爱丁顿的土地。Chandra 它就用各种很多数学的那个物理界的一些常数，什么普朗克常数，还有什么常数等等的东西去那个弄式子去导，居然导出了一个白矮星的质量上限。它的质量上限是多少呢？1.44倍的现在的太阳质量。也就是我们现在太阳质量是多少呢？假设我们现在有一个量，有一个数值，我们太阳是这么重，但是如果超过了1.44倍，白矮星它的总质量已经比太阳的1.44倍还大出一点点之后，它就承受不住，啪就爆掉。OK， 这种爆炸的超新星，我们也称它叫做 EA 型超新星。EA 型，上次我有稍微跟各位提过，超新星爆炸有所谓的 EA 型超新星、1B 型超新星、1C， 还有2型的超新星。那这一类纯粹这一类白矮星最后爆炸的，超过1.44倍的质量上限爆炸了，这种就叫做 EA 型超新星。好，知道了这 EA 型超新星之后，好，接下来再看只要是因为超过1.44倍太阳质量，它就承受不住，它就爆炸了。它的爆炸的原料总质量都固定，差不多就是1.44倍的太阳质量，所以它爆炸的光度会不会是一样？基本上是一样的。假设我再做个假设，它爆炸的亮度是1亿瓦。假设了就是说我们确定它爆炸的亮度是1亿瓦，那是不是又开始了光度跟距离的平方成反比？我只要看它它只有1000瓦，那我就可以用距离的平方成反比，算1000瓦跟1亿瓦之间差了多少平方倍，那就是我的距离又拉远了多少，可以吗？那因为我跟各位讲，这种超新星爆炸的亮度非常的亮，所以你今天再更远的，我们还可以观察得非常清楚，所以它的测量距离可以用到30亿光，就可以到这么远，可以吗？我是用它的亮度起跟灭当做一个周期。不是看周期，不看周期，它一爆的那一瞬间是最亮的时候，我们捕捉它最亮的时候大概是多少？是多亮？因为本身我就说1.44倍的太阳质量，我就说假设它爆出来最亮的是1亿瓦，假设啦，好，正确数据我不知道，所以我们就直接用假设它就是爆出来亮度是1亿瓦，可是我们看到它根本没有1亿瓦这么亮啊，那就代表它，比如它本来该在1亿瓦的亮度，它退后了多远多少倍远，变成现在的暗度，所以我就可以测量出爆炸的规律一样。一样，因为都是一旦超过1.44倍一点点它就爆了，因为我还讲原先它只是一颗白矮星，然后现在另外一颗星慢慢的老了之后，它的云气就会慢慢的送到上面来，一直累积重量质量一直累积到了1.43、1.44，撑不住了，砰爆了。所以我得先观察到它是白矮星。对，没错。
你要先知道，因为它的也可以是这样子，它爆炸之后，我就说它爆炸的亮度是差不多的。那当然，一方面就是看它它爆炸的，有时候会去根据它的，比如说光谱，或者是它的其他的一些物理数据，可以知道它是属于 EA 型超新星的爆炸。这是可以侦测得出来，靠其他的东西测量出来，它到底是 EA 还是 EB 还是 EC 还是二型超新星。现在是可以测量得出来 ，OK， 所以只要测量出，确定它是 EA 型超新星，而且它当时最亮的时候是多亮，然后我们实际看到是多亮，我们就可以用距离的平方乘反比，知道它大概距离有多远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个刚才我说，如果是些微的东西弄到它上头，突然亮了一下下，不是很亮，它适用的范围可以到3000万年。但说实在，那个质量很不固定，飘过来的质量有的时候质量多，有的时候质量少，所以比较不固定，它的变数比较多。但是超新星 EA 型超新星的爆炸就几乎很准确，可以吗？好，超新星爆发都会比它那说什么比整个星团还要亮啊？整个银河系总加起来的亮度还亮。这是科学家的说法。他说，一颗星星的爆炸亮度会比整个银河系现在的发光亮度加起来还亮。银河系里面所有星星的亮度。对。OK， 所以它的能量是非常。所以我也顺便岔题跟各位讲一下，太阳的恒星的核融合。它能够核融合出来的元素，原本的那个恒星上头只有氢跟氦，那它就会慢慢核融合锂、铍、硼、碳、氮、氧、氟、氖，有没有那个周期表的元素？它可以，可是呢，顶多它核融合只能核融合到谁？到铁。所以我们常常讲踢到铁板，真的它就只能核融合到铁，接下来下不去。那其他的元素怎么出来？铁之后还有很多周期表，还有很多元素，它怎么出来？对，在爆炸的那一瞬间，能量非常的强，会把一些把一些元素强制它合并，了解吗？所以就融合成不是融合，就在那一瞬间产生其他的稀有元素出来，其他的稀有重元素出来，可以吗？那像现在我们在做核分裂的那个核能电厂核分裂，核分裂当然它就分裂成慢慢的衰变，可能甚至那个元素就衰变成比较原子序比较小的元素。但是我跟各位讲，你再怎么分裂，用分裂的方式产生能量，你再怎么分裂，最多也只能分裂到铁。接下来的效益就不符合经济效益，也就是也不是说不符合经济效益了，已经因为大自然不能做那种不符合经济效益的事情，不会说我投入比如说我推一张桌子，照理说我的功应该只有这样，那个桌子不会莫名其妙的跑得特别快，不会，一定都是质能守恒的定律，或者是因为你还有摩擦力把那个我们刚才的那个能量给衰减掉，你不可能莫名其妙增加更多的力出来，所以铁也是一样，你核融合会放出能量，我们恒星核融合会放出能量，然后元素慢慢变重，重到时候到铁了之后，对不起，它在核融合，它的能量再想办法要再加个能量去弄成重元素，可是它的就是一样，它不符合经济效益，它的能量弄那么多进去，它根本弄不出符合我的要求的这种效益出来，所以最多核融合只能到铁。那相对的，我们在地球上用核分裂的方式去做产生能量，顶多也最多只能到让它变成铁，分裂成铁，再分裂成氢的元素，不太可能，可以吗？好，到这里大家有点辛苦了哈，我们先休息10分钟，好吗？休息15分钟好。
我们可以大家再轻松一下，因为这个真的很难哦。那个大家脑筋要好好沉淀，然后享受一下美食吧，好。老师，那个星星哦。